秋哥给了我们每个人一笔钱，打算自己一个人去，其他人都散了，就剩我们3个了。老东西刚抢了那些墨西哥佬的东西，就让徐秋去了。这次估计是九死一生。所以我们都劝他不要干，大不了离开帮会自己干嘛。我们这些人都是秋哥养活的，早就不靠帮派了。哼，他们管不管你们是一回事，走不走又是另一回事。你想单干，恐怕都没可能活着离开 A 之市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眼看着他去送死。徐文石是怕徐秋会站出来帮我，所以先对他下手。不过，这也只是他向背后的那个人证明自己随时可以断为保命的投名状。他真正想舍弃的人其实是我。先前是他藏得太深了，我一直摸不清背后的那个人是谁，所以也不清楚他究竟是什么立场。现在所有事都变得清晰了，他也不过是个向权力和金钱摇尾乞怜的棋子罢了。连会长都只是棋子吗？那些人到底掌握了什么？他们掌握着底层人生死的权利。徐秋给你们指的路是对的，离开这里，好好过自己的日子。在权力的博弈里，所有牺牲都是毫无价值。不用跟我讲大道理，那些狗屁东西我听不懂。看到我脸上这条疤了吗？这一刀本来能把我砍死，是秋哥用胳膊挡下来的，他救过我的命，我也得还他一条命。我只想知道他怎么才能活。你真想知道？哼，在他到那里之前，替他死。这世上真有人愿意替别人死吗？我明白了。保释我的人快到了，你们好自为之吧。李牧，有人保释你。啊，怎么会是你？我还以为……先别说话，外面都是记者，我们最好从后门走。以前小时候，我每次受伤都喜欢跑到这里，大家会很关心地看向我，眼里充满了疑惑和怜悯。这孩子为什么在这里呀？这孩子为什么挨打呀？这孩子也太可怜了。每到那个时候，我其实蛮开心的。哎，别怕，妈妈在这里呢啊！宝宝不哭。有种终于被关注的窃喜，可惜从来没有人真的上来跟我说一句话。我来吧。直到遇见你。疼吗？你全都想起来了？是啊，全部都想起来了。那种感觉太复杂了，各种东西充斥着我的脑袋，我还以为自己要被这些记忆冲垮。回来的路上，一边哭一边笑，也不知道哭什么，也不知道笑什么。我好歹也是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大家看着我，再也不会觉得可怜了，只会困惑和偷笑。对不起，让你经历这么多事。所以，到底是知道更痛苦，还是不知道更痛苦？无知的痛苦，远胜于追求真理的痛苦。我就知道，你的回答一定是这样，因为像你这样的聪明人，需要的是真相，所以那天你才想给我下药，对吗？因为我开始看不清楚，想不明白。想不明白什么？你把做正确的事放在我的位置之上。对呀，有件事我需要上报。所以你对我的感情究竟是什么？是你们嘴里说的爱情吗？不是。唉，这么多年，实际上你不懂我，我也并不懂你，所以我要让你想起来，让你从始至终的了解我，了解所有事。包括你假装失忆，对我隐瞒你母亲是凶手的事吗？还是说，冷眼旁观我苦苦追寻真相这么多年的事？你觉得我不理解你，只是因为对你还不够了解？林墨，你怎么敢这么自负？那是因为什么？你跟我都明知道答案，不是吗？因为我不正常。一个正常人，怎么可能理解一个不正常的人，对吗？是因为我觉得可怕，
一个从8岁开始就把我玩弄于股掌之间的人，还有什么事不是在欺骗我？依照既往的经验，高功能反社会型人格的人只会被同类吸引。我曾经以为你是我带大的，你依赖我，离不开我，所以才遗陷在我身上。但其实是我在依赖你，离不开你，是我把家人的缺失感遗陷在你身上。所以明知道你说对我没有心动的感觉，我依旧踏出了那一步，深陷在你的掌控之中。从一开始就是我的错。所以你得出的结论是，你对我全都是移情。是的。原来是这样，我果然永远理解不了你们。那接下来呢？你打算怎么做？离开我，然后想办法把我母亲抓起来？是的。如果我说我不接受呢？你只能学着接受，因为我已经没法面对你，面对那个先心动的自己。再说，我留在你身边对你来说太危险了，他们认为我是你的弱点，想利用我杀了你。他们？这次袭击我的人是那个孩子，那个和你戴一样面具出现在猎杀聚会上的孩子。他现在名义上是崔之木的助理，但背后在替什么人做事，我并不清楚。我刚才问你的话，你都没有否认，也就是说，他透露的信息都是真的。可是，他们既不是受害人，也不是凶手，又是怎么知道这些事的呢？要么是帮凶，要么是指使者。我没有告诉你真相，其中一个原因是，这件事对我来说也一直存疑。据我所知，我母亲从不会对女性下手，她不是当年的捕猎者，只是恰巧在这个案件上重合了。你仔细想想，捕猎者真正的目标究竟是那些失足女性，还是他们的孩子？母亲因暴力事件死亡后，儿童福利机构会联合教育部门派出的心理医师，对孩子进行心理危机干预，应该很容易就能找到他们的资料。我这就去。再陪我1分钟吧，这1分钟之后，我就放你走，再也不会骚扰你的生活了。再也不会。原来你真的不懂。我应该抓住你，扒光你的衣服，打断你的手脚，把你锁在房间里，除了床，哪里都去不了。但是我做不到。我渴望你获得幸福，超过自己从你身上索取快乐。所以，爱情到底是什么呢？啊？